咚咚咚，什么声音？我家的宝贝在打鼓。好，再叮铃铃，什么声音？我家的宝贝在弹钢琴。OK 啊？没有啊？没有啊？我们要加快一点的吗？重来一次，加快一点好不好？好不好？照学校的速度好不好？要吗？好，来，要快的喽，那你要跟上哦，好不好？好，来，剪刀石头布，剪刀石头布，一个剪刀，一个石头，变成小白兔。剪刀石头布，剪刀石头布，一个剪刀，两个剪刀，亲亲小白兔。剪刀石头布，剪刀石头布，布，一个剪刀，一个布，抓住小白兔。有没有讲错？剪刀石头布，你要跟我速度。剪刀石头布，一个石头，两个石头，没有小白兔。好，换手指摇。好，叮叮叮，什么声音？我家的宝贝在按门铃。叩叩叩，什么声音？我家的宝贝在敲敲门。咚咚咚，什么声音？我家的宝贝在打鼓，在打鼓。叮叮叮，什么声音？我家的宝贝在弹钢琴。好，没有了。丸子，你自己会吗？然后来滑铁，滑贴纸。是吗？你有做劳作吗？你有做劳作吗？滑贴纸。你有做劳作吗？你做。丸子，你自己跳一次就发帖子。好啊，你自己跳一下。好了，没关系。那再练习一次，知道吗？妈咪教我。好，我陪你，你来讲，要不要？妈咪陪你跳，妈咪陪你做，好不好？换丸子当老师。好，丸子老师。好，那丸子讲哦，然后你丸子要讲哦，丸子会讲吗？会。好，丸子会，好了，来。剪刀。你也讲。哇，你先讲嘛。好，我们一起，好不好？你要大声讲，很大声的讲哦，好不好？好。剪刀石头布。剪刀石头布。一个剪刀，一个石头，变成小白兔。剪刀石头布。剪刀石头，布。一个剪刀，两个剪刀，亲亲小白兔。剪刀石头，布。剪刀石头，布。剪刀，一个布。一个布。怎么的？住小白兔。剪刀石头，布。剪刀石头，布。一个石头，两个石头，没有小白兔。好，再换那个。叮叮叮，什么声音？我家的宝贝
什么声音？我家的宝贝在敲门，然后再来咚咚咚。小毛衣啊，我家的宝贝在打鼓，然后叮铃铃。我家的宝贝，我家的宝贝在干嘛？我家的宝贝在干嘛呀？我家的宝贝在弹钢琴。耶！